好，苹果12保质料 ，CPU 好像已经裂了，来，它这个好严重啊！你看这个翘的，看这边 CPU 这边已经就是基本上 BBQ 了啊，看这边好像是断了。我们先看一下电流啊，看完电流之后定故障。好，没有电流反应，来看啊，看，按下开机键直接 BBQ 啊，看到没有？哎呦，这胶有点硬哦，不能在显微镜上面敲，这个是超级硬的胶哦。我先敲个硬盘，感觉一下吧，这个有点硬啊，有点硬。硬盘不要掉点了，掉点我们就放弃啊。硬盘这边是裂开的这个区域，哎，这个 CPU 有可能也 BBQ 了，没有问题。OK， 漂亮。OK，CPU 准备好了啊，然后我们现在直接连续的准备硬盘。我担心是 CPU 内核摔碎了引起的大电流，为什么呢？你们刚才没看到吗？一开始我们看硬盘边上黑胶开裂的时候，硬盘边上的所有电容都被有万能表测量过的痕迹哦，所以它分层之前这个机器应该是大电流哦。所以这个机器有风险是核心碎了哦，这边的电容全部是被万能表横打过哦，所以这个机器有可能是 BBQ 哦。走，通电，按一下开机键，150，没有250啊，这一个没有250，我看一下。哎，我把硬盘装反了吗？不可能反了，这个是装连续了，这边碰到电容了，就是边上碰到电容了。然后呢，原因是什么呢？原因是这边的胶没有去干净嘛，所以呢，它的这个电流就不对了。我把这个边上的胶挑一挑就可以了。按一下开机键，起。现在不要管250啊！为什么说不要管250呢？因为温度是高的，啊，温度是高的肯定是250起跳嘛。我就是搬完逻辑码片之后直接就开机了嘛。不行，这个屏会导致大电流。刚才电流大了一下。好，开机了。这个屏不亮啊，这个屏不亮，这边有一点点啊，这边有一点点颜色。但不行，这个屏已经坏了，你看绿线什么全部没有，但是 OK 了，机器资料已经保住了。从目前的电流来看的话，资料就已经 OK 了，就可以了啊。我们开始下一个。